客委会的副主委钟万梅率领了2013美加客家艺文巡演团在北美地区进行巡回的演出，其中呢，在湾区的圣塔克拉拉大学的演出场次一共吸引了700多位的侨胞到场来欣赏。而这次呢，主演的客家传统喜剧《鸳鸯榜》广获各界的好评，也成功的宣扬了客家的语言文化以及艺术的成就。今年2013美加客家艺文巡演团在圣塔克拉拉大学梅尔剧院的演出，是由北加州客家同乡会负责协办。出席的贵宾包括侨委会副委员长吕元荣、驻旧金山办事处长傅振刚以及密尔比达市长艾和协。带队的客委会副主委钟万梅感谢现场700多位侨胞乡亲热情响应，他也介绍了这次的戏码《鸳鸯榜》主要的故事内容以及演出阵容，希望这出结合客家山歌文化以及传统用语的大戏，能让海外民众更加深入客家精神。在我们南湾这边，我们有600-700个人到这里来观赏我们台湾最优质的客家大戏，我们侨胞非常的热烈，因为这出戏是传承我们客家文化艺文的一个传承，让我们在海外的侨胞们能够看到台湾最优质的客家大戏，然后每一个人也能够在当中呢学到客家的语言，这是我们非常盼望非常期待有这一天。我们一团一共有40位的团员，然后演出这个喜剧，客家采茶大戏《鸳鸯榜》，受到各地的侨胞以及我们的国人一致的对我们的热烈的欢迎，跟对我们的节目相当的赞誉。团长郑荣兴常年致力宣扬客家传统戏曲，今年还荣获客家贡献奖最高荣誉终身成就奖。这出客家采茶大戏《鸳鸯榜》是肢体动作略为夸张的喜剧，演员大多来自戏曲学校，拥有京剧根底，唱腔身段都经过严格的训练，现场的道具以及演员的服饰也相当讲究，因此让观众看的是大呼过瘾。我今天来看这个客家同乡会办的这个歌剧的演唱，非常的好看，我好感动，我这是第一次看这样子的戏，大家都很开心也很惊讶，今天的演出真是非常的成功。舞台上还架设有大荧幕，打出中文与英文的对白字幕，让不懂客语的人也能尽情领赏。这次巡回演出的地点包括芝加哥、纽约、华盛顿以及旧金山，场场都大获好评，也透过专业的演出团队成功宣扬客家文化精髓。台湾宏观电视黄本初，美国旧金山采访报道。